这是一份清爽又毫无负担的低脂甜品。米脂学妹娘，欢迎回到 Be My Best 频道。做得简单，吃得开心。先把蓝莓轻轻用清水清洗，加1小勺盐和1小勺淀粉，浸泡2分钟。这个过程可以把表面的灰尘和细小杂物带走。时间到了，再用清水冲洗干净。蓝莓颗颗干净饱满，看起来就已经很治愈了。接着准备酸奶，我这里用的是低脂草莓口味，带一点点自然的甜香，也可以换成自己喜欢的口味。如果你喜欢健康一点的版本，可以换成原味酸奶，再加一点蜂蜜调味。然后是米脂，包装好的米脂真的很方便，随取随用。米脂的2面都用清水稍微浸泡一下，铺在盘子上，轻轻地舀上半杯酸奶，再撒上1层刚刚洗好的蓝莓，然后慢慢包起来，从下往上，再从上往下，2边收紧，像包一份小小的惊喜。最后翻面整理一下，一个简单又饱满的小甜品就完成了。第2粒也是重复一样的步骤，从下往上，再从上往下，2边收紧。最后翻面整理一下，把雪媚娘放进冰箱冷冻1个小时，等待它慢慢定型。冷冻1个小时后的口感是最好的，一口咬下去，外层微微 Q 弹，里面是冰凉滑顺的酸奶和爆汁的蓝莓，酸酸甜甜，清爽不腻，没有多余的糖分，也没有负担，用最简单的食材做出刚刚好的满足感，真的太幸福了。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留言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见。